大家好，欢迎来到 K 线西游战法频道。那今天呢，我穿了一个 BNB 的衣服，Binance 平台的衣服呢，发了我很久了，但是我一直没有穿。今天为什么把它穿了出来呢？原因是 B 在经历了3年的震荡和调整之后，我们在今天看到了 BNB 走出了一个历史高点716美金。那3年前呢，我们看到 BN 平台的高点是在691美金，这个高点呢出现在21年5月份。那3年之后呢，我们看到这个高点终于被破上来。那么行情走到这个位置上，我们看到 BN 平台在3年的调整过程当中，形成了一个大型的收敛三角形。那这个收敛三角形的焦点在23年6月份出现，我们看到这个位置上是一个收敛三角形焦点，金焦点出现之后，出现了一个跌破行为，进入到了一个黄金坑的位置。然后这个黄金坑经历了非常复杂的震荡和变化呢，在最近一段时间在日线级别上形成了一个箱体结构。那这个箱体结构内部呢，我们认为是一个收敛三角形。那这个收敛三角形近焦点区域上，我们认为是一个变盘的区域。收敛三角形的上方呢是一个箱体结构。那这个收敛三角形的箱体结构上方存在4次的等位置波峰。那4次等位置波峰呢，符合了江恩的等位置波峰法则。那么我们根据这个法则判断呢，未来一段时间将会有高点出现，然后这个高点紧接着随着箱体结构在昨天的突破不断出来。那走出来之后呢，这轮行情符合了我们 K 线西游战法收敛三角形战法的一个规律，也符合了江恩的4次等位置波峰法则。同时呢，在周线级别上，我们认为本轮周线级别对于 BNB 来说，它已经走出了它的悟空阳线和后面一组的干扰性 K 线。这组干扰性 K 线走完之后，在本周终于走出了它的8节阳线。那有了8节阳线之后呢，周线级别上我们认为，对于 BNB 来说，上方是有沙僧阳线和唐僧阳线预期的。总而言之呢，它有可能走出本轮行情第2轮次的周线级别上涨西游。同时呢，我们认为 BNB 的这轮结构，我们看周线级别的本轮上涨是有机会平行于21年1月到21年5月这里面有一个1325%的，也就是说是3.25倍的一个快速涨幅。所以呢，本轮行情对于 BNB 的走势，我认为可能会出现的走势是走一个平行结构注意看我这里画出了它的平行的结构。那如果出现这种平行结构的话，我认为 BNB 有可能突破1500美金。这里面我们还应该重点关注的就是 BNB 和比特币的这个交易对。那这个交易对呢，有一条重要的筹码密集带和压力位。那这条密集带呢，就是在0.009这个位置。我们可以看到在当前行情当中BNB 和比特币这个交易对的上涨。注意看这个交易对的上涨终于突破了压力带。突破之后呢，上方空间我认为将要被打开，因为我们看到长期以来，从23年6月份开始。BNB 一直是落后于比特币的，这个落后呢，是它跌落了筹码密集带之后，进入到黄金坑的区域那这里呢是一个可以进场的一个位置。我们在最近一段时间看到 BNB 和比特币的这个交易对终于发动了突破，那么也同时看到了目前在5日均线和10日均线上这根突破性的阳线突破了，站上了200日均线。并且我们看到5日均线和10日均线也纷纷上穿了200日均线证明这里是一个多头的标志性的信号。那么意味着 BNB 如果和比特币的这个交易对出现持续上涨的话将会印证我们刚才提到的 BNB 将会发动与21年1月份类似的平行结构上涨。那 BNB 突破之后，比特币是否有机会呢？我认为这里面是存在很大机会的可以看到比特币目前和 BNB 类似的是，在它上方形成了4次的等位置波峰。这个等位置波峰呢，位于71000美金附近。4次等位置波峰之后，比特币始终测试这个高点这条高点的水平线始终在测试。那这种结构呢，就和我们刚才提到的 BNB 的结构是非常类似的。因此呢，在 BNB 领涨之后，比特币是有同样的类似的机会做出主动性的攻击。那么在周线级别上，我们可以看到比特币在3月初的行情当中就走出了它本轮第4轮次周线级别的悟空阳线。然后后面的行情都是干扰性 K 线，包括本周的行情，我认为都属于3月份悟空阳线之后的干扰性 K 线。那么如果发动突破，我们认为它将和 BNB 走出类似的上方的
八节阳线，再往上走沙僧阳线和唐僧阳线。总而言之呢，超级主力在币种之间会出现这样的轮动现象啊。但是呢，我们今天看到啊，东边日出西边雨，道是无晴还有晴嘛。我们看到 NOT 出现了一定幅度的下跌。那 NOT 的行情，我们认为它是在底部形成收敛三角形，接近近交点的这个区域上发动变盘之后，走出了日线级别悟空阳线、八节阳线组、沙僧阳线组、唐僧阳线之后，它目前正在走第二轮次的日线级别上涨西游。那第二轮次日线级别上涨西游走出悟空阳线和八节阳线之后，目前是八节阳线的干扰性 K 线。当然了，这个干扰性 K 线不能跌太多啊，如果跌破0.02美金之后啊，应该设置一个止损。虽然它有继续向前走出它周线级别上涨西游的可能性，但是我们认为次新币和特别是 Binance 平台上的次新币，往往和 BNB 会形成跷跷板效应。跷跷板效应当中 ，BNB 上涨的时候，次新币往往通过次新币与 BNB 的交易对，让资金重新回流到 BNB 当中来。因此呢，在跷跷板效应的影响下，NOT 还有机会出现一定的调整。特别是我们在看到它第一轮日线级别上涨西游完成之后，没有做出很好的调整，那第二轮次日线级别上涨西游的调整概率就比较大。因此呢，耐心等待它完成可能出现的日线级别以上的调整之后才是比较好进场的一个位置。同时呢，对于 NOT 来说，它也是一个抹膜币M1秘密币呢，我认为它的走势往往会伴随非常大的波动。BNB 出现快速上涨之后，同板块很多币种受到影响，我们也看到出现持续性的暴涨。那在暴涨之中，我们看到今天排名 Binance 平台榜一的是 Burger 那 Burger 也是和类似和这个 Cake 类似的一个去中心化平台币。我们也看到了 Uni 今天也出现了暴力上涨，涨幅达到16%。那 Uni 呢是去中心化交易所占比85%以上的一个币种，前面行情当中就给了出来。我们认为它底部形成了一个收敛三角形，这个收敛三角形寻找机会发动突破之后，会走出持续性的走势。最近一段时间我们看到突破了10.45美金，那这个15.45美金是在被美国 ETF 起诉之后的一个压力线那这个压力线被突破之后，上方空间重新被打开。我们可以看到前面行情当中走出急速上涨之后，那目前的走势是它的一个平行式的走势。那么前面行情当中也出现过下跌，我认为这轮平行上涨之后也可能会出现与之对称的调整。所以呢 UNI 目前它是一个上涨趋势，那这里的上涨趋势会与前面行情的上涨趋势相互平行，但是呢涨到一定程度要小心它大幅调整。那同时呢，我也认为 UNI 它在去中心化交易所当中它的一个应用和市场占比是排名第一的，但是它的价格目前仍然处在一个相对的低位。那这个相对的低位会让 UNI 有着比较大的一个空间，那这个空间呢，我认为是在10倍以上因此呢，本轮行情对 UNI 的目标位是100美金。那么好，由于时间的关系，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非常感谢大家一直以来的支持和鼓励。同时呢，对我 K 线西游战法感兴趣的话，可以联系我订购我写的这本书《K 线西游战法》，也可以加入我的会员群。感谢大家，再见。